天是星期天没有上班，跟我表弟去市里边转了一圈，然后马上天黑了回来了，马上到家了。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我表弟去年买的一辆国产车，17奔腾，就是换标之后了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去年他到今年开了1年，看现在国产车开着到底怎么样。表弟买的那个17奔腾，给大家看一下外观。前边是竖着那个是行车灯，然后大灯是 LED 的，应该是。看一下外观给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操！看一下，现在这国产车基本上7、8万、10来万的都是用的这种 LED 的光。看一下外观，其实现在国产车外观造的真是相当可以了。挺好看，给大家看一下车里边。来，兄弟们，来，兄弟们，你看一下，操！这车里边看着挺高级，其实现在国产车里边造的真是相当可以了。这是液晶奔腾 T33，啥型号啊？奔腾 T33。看一下液晶仪表盘，大屏导航，没有多大这个屏，然后是一键启动，快点都慢喽。电子手刹，这边天窗不是全景天窗，前面一个小天窗，前面胎压检测。这车啥时候买的呀？去年啥时候19年10月10号。19年10月10号，买了多少钱啊？弄下来买了时候是裸车是7万7万9800，开着咋样啊？开了1年，反正别的没啥问题，主要是外观时尚，外观大方，适合年轻化，空间大，省油，高速几？噪音大。高速几个油啊？高速7个油到8个油，搁下边跑呢？搁下边跑得8个油。8个油。有啥毛病没有？开着？大问题没有，就是音响特别大。音响特别大，别的没有啥是吧？也行。就是去4S店每次保养都是检查不出来任何问题。后面给大家看看后排空间咋样。看一下后排空间咋样？我兄弟1.78米的个儿，来，瞅瞅，1拳左右的距离是吧？头顶1拳，1.78米的个儿，这行了，这空间挺好。来后备箱，后备箱小啊。后备箱，这后备箱挺干净，里边整的也挺干净，天天洗，天天刷，是吧？嘎嘎地呀。啊？对。现在这国产车可以了，已经。觉得我表弟这花8万多块钱买的国产车怎么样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再见。